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伟。大家知道要怎么用 AI 让你制作影片事半功倍吗？今天我就用3个步骤教大家快速做出一集影片。第一步，录制影片；第二步 ，AI 自动化剪辑；第三步，使用 AI 功能完善影片。而我们今天会使用到的工具呢，就是画面上的这一款 AD Maker， 直接来到官网免费下载。打开之后，我们先执行第一步，录制影片。你可以直接在左边选这个工具箱，选录屏功能，然后就会有这几个选项可以选择了，或者是直接建立一个新的剪辑专案，在左上角这边可以找到这个录制，同样也会有这几个选项，分别为一般录屏，可以帮你录制电脑的全屏或者是局部画面；录音，帮你的影片片段配音；画中画，除了录制电脑画面，也可以在画面上显示你的摄像头；游戏或应用功能，可以选择需要录制的视窗；最后一个就是单纯的用摄像头来拍摄影片。这边我就以游戏来当范例，比如这边我打开了麦块，那我就在 AD Maker 这边选择游戏，视窗这边就选择我们的麦块。选择之后等待一下，上方这边就可以录影了。你也可以调整这个播放器、麦克风以及是否打开摄像头，然后再点这个按钮，或者是按键盘上的 F10。录制完成之后，我们再点这个按钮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就会直接来到 AD Maker 的画面，这边我们就可以剪辑了。那这边不只是电脑的画面哦，如果你有办法把手机投屏到电脑上的话，也是可以在这边录影的哦。完成录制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到第二步了，也就是使用 AD Maker 的 AI 技术，帮你完成自动化剪辑，大幅缩短后置时间。你只需要在这个片段上点右键，选这个智能剪辑，这边有3种选项：自动切割。AI 会根据场景切换、时长或是人物来帮你自动分割片段，效果就像这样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切割的点呢，都是比较不一样的画面的。那如果是口播剪辑呢，会先帮你把你的语音转文字，然后在这边就可以看到这个口播的逐字稿了。你可以点上方的这个静音检测，然后把几个静音的部分都移除，就会只留下你有讲话的片段了。静音检测也是同样的逻辑，同样也可以移除这些静音片段。那接下来就可以来到我们的第3步了，使用 AD Maker 的各种 AI 功能来帮你完善影片。首先是字幕相关，在左上角点这个字幕的按钮，然后点自动字幕，这边你可以选择各种样式，自动添加表情符号以及自动标记关键字。完成后我们点这个开始识别，然后等待一下，识别完成之后就可以在时间轴上看到我们的这些字幕了。那我们来预览一下。 OK， 这边就开始录影了，那我就来这边到处走一下，或者是换一个大厅好了，TNT 大厅，好像没有人。OK， 那我来到这个战争的大厅，这边就蛮多人的，也是寥寥无几。OK， 反正就随便游玩一下，到处走，还是回到大厅好这边。这边就挺多人的，哇，有大树。OK， 就大概录到这一边，录制完成之后，我们再点这个按钮。好，效果就大概是长这样。文字识别方面呢是挺准确的，而且也很有那种 shorts 的风格。如果你主要制作的影片都是 shorts 或者 reels 之类的，那相信这个功能一定可以帮到你。除了自动字幕，你也可以用自动追踪或是自动马赛克，只需要对片段点右键，然后选这个运动追踪或是自动马赛克。这边我用马赛克来当范例，点了之后在右上角呢就可以看到这2个功能了。比如我打开这个自动马赛克，然后调整一下强度，再调整这个马赛克，然后在右边点这个开始追踪。完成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这边就挺多人的，哇，有大树。后面的话稍微有一点偏的，但没关系，我们也可以调整。比如这边我就直接整张脸。那如果你觉得马赛克还不够强的话，也可以在这边调整这个样式。调整之后我们再点这个重新追踪，我们再来看看。好，这一次就完美多了。那如果你录制出来的声音会有噪音之类的，只要选择你需要降噪的片段，在右上角选这个音讯，这边就有降噪的功能了。点击打开之后，等待处理完成就可以了。除了降噪，这边也有变声器可以选择哦。那如果你有一段真人影片的话，在右上角的影片这边也有去背功能可以使用。比如这边我用这个智能去背，可以看到在几秒钟之内呢就完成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效果是很不错的。除了我介绍的这些 AI 功能呢，在 AD Maker 里面也有超多的 AI 功能可以使用，像是生成 AI 影片、AI 图片、换脸功能、影片图片增强，甚至还有 AI 音效哦。那完成所有的编辑之后，就可以点右上角的这个绘出按钮，调整一下格式、解析度、编码、比特率等等，还有影片名称，这边也可以绘出成音讯或是 SRT 字幕。最后点这个绘出按钮，等待一下就完成了。那么以上就是使用 AD Maker 的各种 AI 功能。
能，让你制作影片事半功倍的教学啦。总结来说呢，这一款工具可以让你一站式完成所有制作影片需要的步骤，不管是录制影片、自动剪辑片段、各种花里胡哨的后置，以及自动字幕，都可以在这款工具里做到。那如果你不想使用软体版的话，也可以使用他们的网页版本哦。在网页版呢，会有各种 AI 功能可以使用，像是图片转影片、文字转影片、AI 影片特效，以及各种 AI 图片功能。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，也可以点一下说明栏的网址，在官网等一下免费试用就可以下载了。而且目前呢，还有春季的促销活动哦，购买这些 AI 点数呢，都可以用非常便宜的价格来购买，而且还有这个送50点数的活动哦，时间有限，千万不要错过啦。那本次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